姐妹们看，今天这个饼呀，我是放在冰箱里冷冻过后的发面饼，蓬松度还是很好的，然后汤汁特别多。以后你想吃那个发面饼咱们也可以放到冰箱里去冷冻，是完全能够实现的。我今天称了1斤面粉，放进3克白糖来促进发酵，再用这个老面味的这个酵母粉。这个老面味的发酵粉，它发出来那个味道特别香。它这个里面的成分有那个南瓜和米酒，所以它格外的香。先把它跟粉混合均匀，再倒进300克的温水，大概30度左右的温水。发面馅饼的饼皮要软，越软越好吃。把它合成一个偏软的面团，密封发酵2倍大吧。翻好了，哇塞，好香啊！这个面真的好香啊，久违的味道，就像我们小时候种的麦子的那种味道。看这个发的特别好，稍微给它去揉一下，要2次醒发，这样呢，我们做出来的那个饼呢，它才是蓬松的，要不然它是那个结实的。再把它切成等份，我大概一个有80克，再给它团团圆，然后放到揉面垫上，把它拍到边缘薄、中间厚的这种的饼皮。把我们的手套上喷点油，这样都防粘，因为这个面皮它特别软。然后把面皮拿到手上，做成一个窝，填上多多的馅料。我这是白菜肉馅的，这个馅料你最好放到冰箱里冷藏，还比较好包一点。然后2个手抬着这个面团，然后往下去颠着，你会发现这个馅料下去了。包的手法大家一定要注意看，我们只揪着面团的边边，像捏包子一样一直往前去收口，这样我们的面团呢，它那个边是非常薄的，烙好的饼中间也不会有一大块面疙瘩。收口一个大收紧实，然后拍扁就行了。看，真的很简单。包好的生胚醒发15分钟，再下锅去烙，千万不能直接烙哈，稍微撒一点芝麻去点缀一下，再稍微倒点水进来，盖上大概烙一个7、8分钟，再给它翻面，再盖上继续烙一个5、6分钟。时间短了它熟不了，一定要多烙一烙。看刚出锅的这个馅饼真的是太好吃了。我把它放在冰箱里面冻了1宿，邦邦硬。做了很多没有吃完，然后我就特意放到冰箱里给它冻上，不用解冻直接放到锅里面。那么这一次的水就要多放一点，要齐平饼的1半，用最小的火，要垫一个导热板比较好。烙上10来分钟，底下水就干了，然后翻面继续烙。这个也是非常蓬松的，大家可以看一下饼鼓得不得了。这个实验成功了，大家可以这么做好脆呀！所以这个冷冻的技术是可以实现的，可以，也是蓬松的。里面的馅还特别嫩，特别多汁，好吃。